野蛮人在赛季可以获得的四枚恶意魔星的属性如下，专注怒火看数据挖掘的说明是一个成算的计算，感觉是不如加法对职业的帮助大的，就是不知道能不能用旋风斩快到这个效果了。生命富裕呢，如果在角色站得住的情况下应该是有用的，但目前这一情况肯定是不如直接减伤的宝石，这才是开发空间最大的一枚啊。目前野蛮人的玩法里呢，像旋风斩和双重横扫打法都可以很高效的便利的触发这个击倒，攻速快甚至可以跟游侠一样无限的击倒，用来打高层可能会相当不错，并这个击倒它不是幸运一击触发的嘛。而无视苦痛则可以视作 15% 的独立闪避，在高层应该会比较好用，低层速刷应该是不会带了。